芝芝，把它喝了吧。这是什么呀，妈？这是好东西，喝了能生儿子。喝了吧。妈，我有点累，要不你先放那吧。哎，你这孩子怎么这么不听话呢？跟你说了，这个药要是凉了就不管用了。喝了喝了。哎呦，哎呦，怎么了？妈，哎呀，你是我，我这是，我这造了什么孽了？我哎，妈这么大岁数，身体不好，你跟他犯什么贱？